还得说当大哥的肚量也宽，看得也远。武大爷赶紧过来了，老七撒好。哎，当哥哥的说话还真好使。虽然说郭英性如烈火，哥哥说话他十分尊重，没有办法忍气吞声，把手撒开了。武大爷往他们两个人当中一站，用手指着秦明：“朋友，你这个人太欠思量了。方才我用话点过你，你为什么得寸进尺啊？还不退了下去？”武大爷寻思给劝劝就得了，可这秦明这小子比秃尾巴狗都横，当众让郭英抓住他的衣服，他有点不甘心呢。呀，甩衣服就要动手。正在这么个时候，滚地雷坐地炮两个人从楼下上来了，后面跟着这些恶奴，呼噜呼噜呼噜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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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爷，大爷！秦明就急了，把郭英和武店长这个茬放下，一转身，就看滚地雷坐地炮跪到他的眼前。秦明低头一瞧，爷爷，心说你俩上哪儿唱戏去？怎么化妆了？嘿，一个五眼睛，一个鼻子跟喇叭花都卷了个了，满嘴丫子都是血，浑身都是尘土啊！秦明就吃了一惊，怎么？你们这是怎么了？哎，我的大爷可了不得了，奉了大爷所差，赶奔报国寺井台放水，哪知道天底下什么事都有。那有俩大个，他妈都是黑脸的，都挺个头，大肚子也不小。为首那家伙能有260-270斤吧。这小子把咱们井给糟践了，连吐再拉，也不什么玩意儿，大鼻子比狗屎都臭。他不让把井水给糟践了，而且说话还不讲理，说您是他的扎拉孙，他是您的祖太爷。你想我们哥俩能干吗？过去跟他一伸手，把这俩小子能耐真大，把我们全打趴下了。没办法，给大爷您送信儿来，您快去看看去吧。啊！秦明这小子闻听此言，腾，这会儿我就撞到脑门子上来。心里话，今儿他妈怎么这么别扭呢？哎，不顺的。昨天晚上我做个梦，妈，这梦做的就别扭。做什么梦？拉屎往里拉。妈，这事儿怪啊！早晚起账，姨太太给圆圆梦，姨太太还说好，说拉屎往里拉叫黄金入柜。妈，这是什么事儿？这是！哎呦，今儿这个别扭事儿接二连三的。心说得了，我在楼上正好没法下这梯子的，这4个人我也惹不起，干脆我上报国寺去出气去，把那俩大个给整死，振作我的威风，除我一胸的恶气。想的是，他把滚地雷坐地炮叫起来，起来！没用的东西！甩脸看看武店长和郭英，朋友，我可不是怕你们，听见没？我摊了点事儿，爷爷赶奔报国寺，有种的别走，回来再算这笔账。走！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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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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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跟一窝蜂一样，秦明领人赶奔报国寺。可方才他们说话的时候，吴店长这哥4个听着，他们刚一走，武大爷眼珠一转，哎，老七、老三、老五，你们听听，2个大个，有个200多斤的黑脸，挺大草包肚子，怎么像我二弟胡大海你们的二哥呀？
能不能是你二哥？汤和邓玉一听，大哥，我们也想到了，决错不了。我二哥没事专捅马蜂窝，背不住是他。那个是谁？那个还猜不出来，也可能是丁德兴。走，咱们去看看，别让他们哥俩吃了亏。说这话，把银子拿出来，把伙计叫上来，算了账，哥四个也下来了。要不然事儿往一块凑呢，这才叫英雄大聚会，血溅燕京城啊！这四个人赶奔报国寺，追赶暂且不提，单表霹雳鬼秦明带着滚地雷坐的炮，跟风一样就到了报国寺。这俩小子用手一指，大爷，你看这人围的这么老多，大概还没走呢。秦明是一边走一边脱衣服，腰里的紧系板带，这小子往槽牙咬的嘎吱吱吱响啊！后边的恶奴就喊：“躲开！闪开！我们大爷来了！躲开！”老百姓一听，呼啦朝往两旁一闪，让出一条人胡同来。秦明领着人就到了里边了。胡大海和丁德兴不但没走，哥俩把腰一叉，舔着肚子，正跟老百姓在这训话了。胡大海那嘴比裤腰还笨，还爱讲究。丁德兴在旁边给溜着放，就见老胡站在井台上。大家怕什么呢？像霹雳鬼秦明这样的坏蛋就得揍，让他知道咱们大家的厉害，往后他就不敢了。老胡嘴丫子冒白沫，正白活着，就听人群外头汪啷一乱，胡大海甩脸一瞅，哟，就知道事情不妙，一定是滚地雷做的炮搬来援兵了，也可能是那个秦明来了。马上从井台上下来，把板带嘣嘣嘣连紧了几口，没等伸手以前，胡大海先练了一顿小花拳，啪啪啪啪啪啪啪，活动筋骨，然后点手叫丁德兴：“老丁，要来热闹的，给我做好准备。”哎呀，老胡你甭说了，早准备好了。呸呸！嚯，丁德兴也练了一趟拳。咱们再说秦明，迈大步来到里头，抬头这么一看，把他吓得是呆若木鸡。为什么？他听滚地雷做的炮一汇报，他没拿胡大海、丁德兴当回事儿，其实是就是普通的两个人。等这么一看呢，哎呦，这两个人长得高人一头，炸人一背。拿老胡来说，往前面一站，真好比燕军的太岁，火燎的金刚，比自己能高着两脑袋。就这坨，就他打也费点劲的，没有300斤也差不多。老胡是癞蛤蟆蹦到脚面上，不咬人怪吓人的，光瞅这外形就把别人吓一跳。秦明这小子脑袋一拽，不好，今儿个我出来这个时辰不对，要倒霉呀！在奔山仙酒楼上来了个烧鸡窝脖，难道说在报国寺我还要栽个硬跟头吗？这玩意千人瞅万人瞧，我真要栽了跟头，往后在北京我怎么能站得住脚啊？有了，古人言，光棍不吃眼前亏呀。对，你看秦明这小子不光是横，见着比他横的，这小子就尿迷了，就假装不含糊，用手一指，我说你们两个人哪来的？老胡把眼一瞪，你说在哪来的？
在你们家祖先堂来的，连你祖太爷你都不认识了吗？旁边丁德兴也说呢，连你叔伯祖太爷你都不认识了吗？好，弄俩祖太爷。秦明一听风不顺，哎，这小子来个180度大转弯，我这才看出来，我当是谁呢？闹了半天是2位哥哥，大哥二哥，怎么了？哥俩喝多了吧？这何必呢？跟兄弟有一面之交，走，到咱家里去啊！没喝好接茶喝，要没钱花说话，黄的是金子，白的是银子，你们要带着陈三还有银票。二位哥哥怎么了？我劈了鬼秦明是交朋友的人，走回家。这叫大伙看着多笑话咱们哥几个，走，把胡大海丁德兴还闹愣了。这是光棍吊耍不人的一种手艺。什么手艺？这叫烟雾弹，不亲假亲，不近假近，哎，蒙蔽别人。秦明这小子花花倒还不小，要是一般的人还就上了当了，叫他这贴身靠给靠住了。胡大海能听这个吗？老胡一听，什么？我说你是不是叫秦明啊？正是兄弟我。好小子，你他妈花活还不少呢。谁是你大哥？谁是你二哥？我是你祖宗。你少他娘来的这套。秦明，听说你是个燕京城的官儿，在这报国寺跺一脚4层楼的烂账，抢男霸女，什么坏水你都冒。今儿个你算活到头了，赶紧跪在爷爷面前，我把你小子给劈了，给那些背屈寒冤的人报仇雪恨。秦明一听啊，这火腾就上来，心个坏呀，这小子软硬不吃啊，看来我太软弱不行啊，打了！这火上来又压下去了，没敢伸手啊。这小子没办法，强作笑脸。朋友，何必呢？咱们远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谁也没把谁孩子抱到井里头去。多个朋友，多条路，多个冤家，多堵墙，五湖四海，哪儿不为人呢？啊，二位要逼之过急，真要当场动手，你们两个未必就能找着便宜吧？胡大海一听，小子，你不怕风大扇了你的舌头，让你知道天下第一能人的武艺，好家伙吧你！胡大海脚尖点地，噌往前一窜，左手一领秦明的面门，正手一拳，叫饿狼掏心，奔秦明的心口就逮来了。真是刮定风声啊！吓得秦明一闪身，呀，唰这一拳走空了。胡大海紧跟着飞起了一脚，奔秦明的裆里便踹，吓得秦明脚尖点地往空中一纵，把这一脚躲开了。老胡一转身，啪又一拳，丹风贯耳，奔太阳穴。秦明赶紧来了个锁梗藏头，把这一拳躲下去。连着3招他没敢还手。老胡是得寸进尺啊，紧跟着2背齐摇，一招紧一招，一招快一招，恨不能这一下把秦明结果了性命。要说秦明这小子坏，那是坏，
不过这小子可有能耐呀，30来岁正当年，血气方刚，有把子力气，另外经历多，见得广。他是左班丞相萨敦的干儿子，萨敦的府里光教师就养着200-300号，南方的也有，北方的也有，那种教师里边有能力的有的是。那秦明跟这些人学能耐，每个人教给他一招，他就会200-300招。尤其这小子对武术颇有研究啊，所以他发现胡子海这一伸手一抬腿，这能力也就是一般，心里说话，我不是叫他唬住了，我试一试。这胆子往上一撞，偏赶这阵老胡往前一上，啪，又是一拳奔面门打来。秦明一闪身，唰，把这一拳躲过去，使了个金丝缠腕，噌砰，把老胡的手腕子给薅住了，往怀里一带，就顺手牵羊，底下飞起一脚，奔老胡的腿根招脚嗖，啪，正给踢上。闹了半天，胡子海是虎牌的，这一脚可不轻啊，足有300多斤的分量，把老胡给蹬的，跟5层楼上扔下个大行李一样啊，砸起一溜烟来，摔了个仰面朝天。秦明一看，哎呀，我叫你唬的真不轻，要知道你就这2下子，我早把你给整死了。这小子当时这模样就变了，凶相毕露，往前一跟步，砰，这一脚把老胡的胸口给踩住，抡拳便打。你还别说，您别看胡子海这能力不怎么样，还真筋揍。胡子海这个嘴还能白活呢，好小子，打，爷爷卖给你点，你小子要有力气，从今天到的明儿个，我要叫一个哈字，我就不够英雄。来打，使劲，一边挨着揍他，一边白活着。另外胡子海那脸比牛皮都厚，冲着丁德兴就喊：伙计，你怎么不帮忙，在旁边看热闹，快过来！丁德兴早就吓住了，他这2下子比胡子海强不多少，一看人家秦明太厉害，老丁就愣住了。胡子海这一呼救，丁德兴硬着脑瓜皮窜过来，好小子，休伤我的朋友，招拳吧，奔后脖子就打。秦明往旁边一闪身，这一拳躲空，过来伸手抓住丁德兴，你也给我趴下，趴下就趴下，嗖，扑通，他也趴下了。劈了鬼秦明把他俩落在一块儿，这顿糟，也不管脑袋，也不管屁股，胡子海也骂，丁德兴也骂。正在这么热闹的时候，外面是一阵大乱。谁来了？双沟大将吴殿章、汤和邓玉、玉面小霸王郭英、郭世英。方才咱说了，这4个人在奔山乡会了账，奔报国寺来的，也就是前后脚呗。当武大爷在头前开路，一看这块围的人山人海，找了高处往里一看，哟，老3、老5、老7，正是你2哥和丁德兴。可分人去往里挤，就在这时候，哥俩吃了亏，都叫秦明给摁趴下了。那哥几个能干吗？再看玉面小霸王郭英，把英雄大长甩掉，绷绷紧的紧板来，高声喊喝：来！胆大狂徒，休要猖狂，慢要撒野！你郭七爷炸了！郭英在人群外头往里挤呀，无奈这人太多了，挤不进去。郭英眼珠一转，急中生智，转
对不起，我要借路而行。老百姓还想呢，借路而行，哪有路都堵得严严实实的。闹了半天，郭英拔来了个旋风脚，蹦到别人脑袋顶上去了，在脑袋上往里头走。人们看着看着热闹，脚在脑袋上的一沉，哎，我谁这是？一回头，郭英蹭蹭蹭蹭蹭，燕子三潮水，轻功提纵术，几晃身就到了人群里头。老百姓一瞅，呀，飞人飞人哎，这人可真有能耐。飞人那翅膀在哪长着？谁知道？你看咋那么快？按下众人议论纷纷，暂且不提。郭英脚尖落到地下，迈大步来到胡大海的面前。单说霹雳鬼秦明，听身边背后有人一喊，他不敢挡，准知道人家的援兵上来了。他把脚一抬，噌，飞身跳出圈外，扎着背膀，甩脸观瞧。他一看，呀，这不是奔山仙酒楼上跟我闹别的那小伙吗？哦，他也来了。刚才喊什么？郭七爷。哦，这小子姓郭。秦明正在想着，郭英就到了他面前了。正在这时候，胡大海盯着星，两个人一轱辘从地下起来了。老胡把身上的土掸扫掸扫，摸了摸鼻子，哎呀，出血了啊！哎呀，老胡，你说这脸有多厚啊？来到郭英的面前，有这么老七吗？你多子来的？七弟哎，你把二哥我都想死了！老七呀，你二哥我会算卦，方才我早就算了。要说我打这霹雳鬼秦明不费吹灰之力，这要算个屁！可有一样，哥哥能抢占功劳吗？露脸的事得给七弟你留着。来，你打，哥在旁边给你撑腰，要不行再换我。您说这脸有多厚？郭英知道二哥天真烂漫是这么个人，也就不理他了。这阵来到秦明的面前，上一眼下一眼看看他。郭英心中暗想，这小子最坏，方才我在奔山仙你就找我的便宜，本来就想揍你，没想到你跑了，又来揍我二哥来了，这就叫新仇旧恨，我焉能饶你呀？郭爷想的时候往前一根步，这叫伸手大战霹雳鬼。